大家好，我是韩雪。可能是南方的水土给了我这样一个外形和人的感觉。大家觉得生活中间韩雪的性格偏柔性的东西多，甚至大家觉得这个柔甚至连着柔弱，但是我觉得我性格中间有很多偏北方女孩的性格。其实我很独立，就像我唱歌的时候我一直跟大家说，我说你会在那个温柔的声音里面找到一根声线，那个声线是有穿透力和力量的。就像演戏的时候，尽管有的角色他看似很温柔，但你希望呈现一种温柔里面坚强的一面。演戏是一个很神奇的东西，就是说你一段经历，每一个角色，它会让你挖掘身体有一些潜能，这些东西慢慢的加入到你的性格里，你是不停在变化的，所以真的是你就会发现你是不断的在创造自己。我在这个圈子里这么多年，没有靠朋友关系，而且我觉得我不相信那个，我从来不会认为因为你跟谁谁谁熟人就会用你。圈里是有口碑的，制片方不是傻子，导演不是傻，不会因为你跟他私人关系好而用你，一定是你适合角色，你有卖戏的能力才会用你。前几年无论唱歌也好演戏也好，你会发现你都是被选择的。我已经付出了很大的努力，但出来的效果未必尽如人意，因为那是一个团队性的工作。所以慢慢的，现在我就特别希望自己能够多掌握一点，因为以前我觉得，对我来讲，大家看到的韩雪已经形式大于内容了。所有你们说的好的平台，韩雪都去了。我相信大家更希望看到的是韩雪的内容，对我来讲也是一样。我从来不觉得说，哎，我不行，只是我需要时间让你们看到。那么我就更希望，对我来讲，剩下的时间踏踏实实的做一些真正我想做的东西，我去做好的专辑和音乐。影视也是这样，我希望这些慢慢的未来的一年两年，就大家不仅仅看到的是韩雪，你可以有一些很好的机会，你们也实实在在看到了拿出来的作品，这个是我更想要大家看到。想借助一首歌对你说，无论往后还会遇到多少挫折，无论未来还将经历多少风雨，只要你需要，小宁们都将为你筑起爱的城堡，用爱还你一片清朗的天空，让你快乐翱翔。 If you wander off too far, oh I love you, get you home. If you wander off too far, my love will雪雪你好，我是内蒙古呼和浩特的小柠檬猴子最爱雪，在贴吧他们叫我猴子。小柠檬都非常支持你，因为你是给我们感动的人，有很多人因为你变得更坚强，变得更美好。像在雪吧，小柠檬不仅仅是一个粉丝团，更多的是像家人一样，让所有人感觉很温暖。这不是疯狂的追星行为，所有小柠檬对你，对我们的雪雪最坚定的守护。所以你要加油，坚持做你自己，走你自己的路，小柠檬陪你走下去，不管多远一直陪着你。雪雪加油，小柠檬加油。韩雪你好，我是原点，我是来自黑龙江的小柠檬。今年生日探班是我第一次见到学姐你，见到你的那一刻没有紧张的感觉，反而有一种亲切感，像许久未见的朋友一样，虽然不知该说什么，但却不感到陌生。今年是你出道的第十个年头，十年里，小柠檬看到了你的努力和进步。今年成立了韩雪工作室，以后可以做自己想做的电影和电视剧，相信一定会很成功。
期待工作室的新作品，希望你未来的事业越来越好，有更多的作品。嗨，雪雪你好，我是广东的小宁，堆雪人的大兔，很高兴能通过这次活动跟您交流。虽然大兔是小宁贵的新进人员，但是相当勤勤勉勉，每天都会在微博上关注您的一言一行。很遗憾我是个迟来的小宁，但是我坚信您了解了喜欢会来得更加的长久，同时我也确信会有更多的观众被您收为己有，期待您的新作能为你创造一个更大的舞台。最后衷心祝福您的生活圈内开花，圈外结果，撒拉年哦。雪雪，我是来自浙江的小宁，萍姐雪季，喜欢你已经有5年了，喜欢你的清纯，喜欢你的微笑，喜欢你的睿智，喜欢你的原则，不论你在何方，我都会一直支持你的，记得照顾好自己，别让自己太辛苦了哦。愿成蝶，只为凭你肩头一时，愿成花，只为别你衣襟半刻，雪雪永远爱你。嗨，雪雪，我是来自福建的小宁冰茶，很幸运能够让你听到这些我最想对你说的话。看到十年以来你一直在不断的进步，我们真的感到很开心也很骄傲，我们爱的你从来都是最棒的，不过记得不要太累哦，要好好照顾自己，保重自己，不要让爱你的人们担心着急，祝你越来越好，我们能永远在你的身后。雪雪加油。嗨雪雪，我是来自湖南的小宁月月，上次湖南广电中心一别甚为挂念，不知你还记不记得了，我就是那位期望你能演张爱玲的那位小宁啊，你还说我比较适合做娱记呢，不知道你下次来湖南又是什么时候了，只要你来，我再忙再累都要去看你。你一直在某些方面有所坚持，这也许给你带来过困扰，但也正是这些坚持让包括我在内的很多小宁都特别欣赏。正所谓君子有所为有所不为，很多时候要得到一部分必须要先放弃一部分。希望你知道，今后无论是在生活中还是在演艺圈，我都希望你事事顺心，期待你的新作品哦。支持你。嗨雪雪，我是韩雪百度贴吧的小宁杨池，你可能不认识我，但是呢我一直都默默地在关注着你。从铁扇开始，那年我9岁，但我每天都会坐在电视机前等着你开演。我喜欢你一直到现在，我初中刚刚毕业，我想我会继续支持你下去，做你最忠实的粉丝。另外我更加期待你的新专辑哦。嗨韩雪，我是来自四川的小宁思雪，心随雪动，爱雪无限，忆当年学姐真实真诚真心，我成了小宁，也依恋了很多。5年的漫漫时间长河，我挑灯夜读，端正学习态度，真的很感谢雪大。我看到学姐的成熟成名成功，小宁们的默默支持，并且也自己加油，我会像学姐希望的那样，小宁不是流星花朵，小宁会永远爱你。Hello， 韩雪，我是百度贴吧小宁雪雪花。从飘雪的唯美到奇迹的明快，从铁扇公主的惊艳到阿公主的可爱，学小宁在改变，在成长，而我也从小宁变成了大宁。岁月如诗，不变的是学小宁纷纷万字直道而行的执着。不变的是爱你的小宁永远爱你，祝学小宁美丽长存，健康常在，开心常伴，在荧幕上看到更多精彩的你，学小宁加油，永远支持你。 Hello 雪雪你好，我是来自辽宁丹东的小宁香雪海，喜欢雪雪有5年的时间了，我也很希望雪雪能多来此辽宁做客，这里虽然没有其他城市的繁华，但是这里永远有最爱雪雪的小宁，小宁们会永远欢迎雪雪的到来，为雪而在，听雪狂想，观雪飘扬，心随雪动，爱雪无限。
嗨，雪雪，我是来自苏州后援会的小林心怡，我从小就开始喜欢上你了，你在我心目中永远是我们苏州人的骄傲，是小林们的好榜样，我在苏州永远等你回家，韩雪加油，祝你在娱乐圈里越来越红。韩雪你好，我是路过的小玲，来自香港。2007年在乡下福建一个亲戚屋里听到飘雪，那一刻起已经被你的歌声吸引，直到现在你已经成为我生活的一部分。上个月娱乐没有圈的播出令到我原本失落的心情好转，多谢你。现在的韩雪不单止是一个明星，更是很多小玲心中的支柱，在未来的日子我第一众小玲会继续支持你，十周年的到来祝你事业更进一步。雪雪你好，我是来自湖南的小林雨轩，喜欢你已经有一年多的时间了，虽然时间不是很长，但是我会一直永远的支持你，喜欢你，同时也很期待雪雪更多更好的佳作。其次呢，雪雪也要多照顾好自己的身体。